你看看，看看，他妈妈你让他放过去一点，放回外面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抖一抖，抖一抖，抖一抖。算了，没呀，这么大点人还爬上去。快走吧，阿弥陀佛。快走，去。快走吧。去。归佛归法归僧，归佛不投地，归法不投阿弥陀佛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那个是他吃的，给他吃的。估计是吧。快走，快走，去。好了好了，把他照脸，让他自己别走。